那天演戏那事儿没帮上你忙，不好意思啊。没事，也是我自找的。本来是想找自己，没想到找了个不痛快。你怎么就那么在意你自己是谁呢？你以前要是个坏人呢？要是我失忆的话，我就不愿意找自己。为什么？因为我觉得忘记过去才能重新开始。可我都想不起来过去，我怎么重新开始？所以你要忘记过去呀。我想不起来过去，我怎么忘记过去？别提过去，直接重新开始。我想不起来过去，我就没有重新开始，顶多就是开始，对不对？对。对吧？对，你干啥来了？啊？我安慰你来了呀。你安慰完我，我心里怎么那么难受呢？我也有点堵得慌。要不你再重新安慰我一次吧。啊，不，你看你来都来了，你再重新安慰一次呗，要不咱俩心里都不痛快，是不是？你得忘记过去才能重新开始。你刚才来的时候想说啥来着？我想说，你要找回过去，那你就去找你朋友啊。我连自己都想不起来是谁，我上哪找朋友去啊？手机里面总有吧。手机我掉下来那天摔碎了，屏幕根本就不亮，不好使。卡，手机卡，你把卡按到别的手机上呢。对呀、啊，对呀、啊，你看你要早这么安慰我多好。这下心里敞亮了，谢谢你。没，哎，是你看，笨的，过来吧。方亚，我给你搓搓。没事，我自己挤。没事，反正我给堂哥也搓习惯了。环环相扣，无比惊讶还懵。咋了，妹儿？不好意思了。没事，哥理解你啊。你咋那么烦人呢？我怎么烦人了？我就是出来溜达的，谁知道你俩搁这扣着呢？不是，你知道我俩刚才发生啥了吗？应该。你都不知道我俩过去，你怎么忘记过去？没法忘记过去，怎么重新开始？你怎么这点事还得让我重新安慰你啊？哎呦，我啥？你这嘚嘚啥呢？环环相扣。他们还让你麻我一下子？不，这玩意搞浪漫管用吗？啊？哎，回来又割一下子。哎呀，这点活让你干了。